是谁说的做人要低调？嗨，都是骗人的。年轻当然要掷地有声，你会是焦点，也会是靶心。那又如何？不妨在灼热的聚光灯下烤个快活的日光浴，千万别一本正经面目狰狞的奋起反抗，要在纷纷攘攘中风一样的呼啸而过。最重要的是要好看。我不会去鄙视谁，因为我的眼里压根儿就没有他。我不想去超越谁，因为我的跑道上压根儿就没有别人。人们都会改变自己去适应环境，疯子会去改变世界来适应自己。我不想证明这是谁的时代，这本来就是我的时代。而我只想闪耀青春的光芒，直到看见另一个闪光的你。让浩瀚的苍穹里回荡你酣畅淋漓的呐喊，顶级马卡龙的甜腻也掩盖不住119颗夺目的骄傲。无需伪饰，无需改变，无需挣扎，无需妥协。我是马佳佳，天生闪耀。